切必看，这款编码器省钱又省心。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高性能产品——绝对值编码器。首先呢，它的耐用性十分突出，主要是采用非接触式设计，全程无磨损运行。与普通的编码器相对比，它的使用寿命更长，而且后期维护的频率更低，真正做到了省钱、省力又省心。其次呢，它的防护性能拉满，防护等级达到了 IP67，无论是在车间内的粉尘侵袭，还是户外的暴雨冲刷，都能够轻松应对。即便是在零下40度到85度的极端环境，都能够保持稳定运行，车间、户外等场景均可以放心使用。同时呢，产品型号丰富齐全，涵盖了36毫米、60毫米两种规格，单圈、多圈类型一应俱全，可以满足不同场景的实用需求。采用了市面上主流的法兰安装方式，设备适配性极佳。然后就是它的核心参数表现十分硬核，支持9到36伏的宽电压输入，适配多种供电场景，工作电流仅18毫安，能耗极低。单圈分辨率可达14位，多圈分辨率可达16位，跟踪响应速度非常快。搭配了 M12的插头，即插即用，大幅度的提升了施工效率。具体参数我放在了视频结尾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截图保存。最后，别看它机身小巧轻便，重量仅100-200克，却能够承受6000转的高速运行工况，即便是车间里的高速运转设备也能够精准适配。无论是生产线检测、重工机械作业，还是各类特殊环境，这款绝对值编码器都能够凭借着精准的测量性能和稳定的耐造表现，为您的设备保驾护航。大家想了解哪款型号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关注我，下期跟大家讲解这款绝对值编码器的工作原理。